老师。没有没有，现在执法还没有哦、喔。那个还有就是，这一次看的会大，这一次看起来见也是不是很多。对啊，这个执法是一样的吗？啊，一样的，一样的啊，只是说他是我们讲在那个年代，有时候讲贝母年代，就是有点像 Planet， 有点像 AG， 都是借鉴于这种管乐器的执法系统，是有点互相借来借去的。因为半音的想法一模一样，你就是在正常的键旁边，然后多开一个洞，它为了那个半音的嘛。哎，那我现在有一个问题，其实它等于是五节，一二三四五嘛。为什么它这个五节是怎么样？是这边会换是不是？哎，不是，我们会不会扯太远？扯太远。以这个年代来讲的话，我们这次是这样子的。所以当你要调音拉起来的时候，事实上这里有个 gap。对呀。OK， 在这个年代比较特殊，说他们那个调音的时候，那个 gap 会影响你声音的演奏。它是内管吗？所以它在调音，并不是调这里。哦。它不是调这里，它是调这个地方。它有机关呐、啊。是不是藏在里面的内管？机关。对啊。它这是两个双泡管。耶、哦，真的。它套过来，所以在调音的时候，事实上。gap 就是非常的小、跟纸一样薄。哎、他们真的对声音很要求，要求非常高的。对啊，我们现在还听得出这件事吗？所以这当代真的很讲究这个事情。曲子再吹一次好了，我们来听一下那个个性上面会不会不一样。好、啊、但是它的调性不一样。指法会一样吗？指法一样、哦、因为它是音低。音低。调性会不一样。啊不。音频不一样，我刚讲错了，音频不一样、哦、啊，这比较低，比较高，但音频不一样。哦，听起来比较敦厚老实一点。他音频是比较低的，比较亮点，对，比较开心，这个比较亮点。因为这是英国底，这是法国底，他们基本上木头的厚度有关系，有关系，有关系。木头的材料不一样，木头材料不一样。但是它的音孔的那个大小有差吗？哦，应该是差不多的，应该是差不多的。这就是不同国家，我们也可以看出不同国家的个性就出来。它是不是比较细？这还是我的手，还是我的怀疑？它是细，因为木头比较硬，它可以做的比较薄一点。哦，你说管径管径可以做比较，但是它的厚度呢？它的管壁呢？厚度一样，它可以比较薄一点。反正木头比较薄。对，因为它比较硬，它比较硬，就可以弄比较薄一点。对对对。然后一方面也是当代的音乐的一个取向，这个都是不是一朝一夕造成的，就是长久的一个音乐的演变，慢慢演变，然后到乐器到作曲家整个风格上慢慢演变。嗯，那这两只是一样，差不多一样的，的时期吗？这两只又不一样了，这两只差了大概有四五十年。而另一方面是我们刚好就是英国、法国、德国的，哦，德国又不一样。像这个吹头就是有点像德国代表，非常德国的一个风格的笛子。但它的指法是跟它是一样的吗？基本上是一样的。就是他们是一样的，只是它更多，它只是多了更多线，多的辅助件，为了吹有，在加强乐团用得到的。但是这个也是一个通用 standard 的样子，就是、对，蛮 standard 的，很流行的。基本上我们可以讲旧系统，从 A key 开始，他们是循着 A key 的一个路一路走过来的。我们最早中间跳过的加三键四键，然后到八键，八键以后、遇到了贝母笛的调整，它开始加了更多的键，所以就有的叫14、15键，14、15，其实很多都是为了吹哦，是这样，这演变旧系统里面就是这样，然后到贝母笛以后又是另外一套，这样子，另外一套的系统，所以这都是比较后面。啊，对对对，贝母系统的，贝母系统的，八键的系统，这比较像这个键的状态比较像我们现在用的，对对对，指法就已经是现代的，对，这种指法。哦，这个风格是大概在1847年，很特别的年代，然后这个是唯一一个有 ring key 的，是因为它是法国的，是吗？啊，对。应该是说，贝母在系统能够确定之前，它其实是走的是 ring key 的系统。那 ring key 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这区隔是它在形制上走的旧系统，可是执法系统是用新的系统。
他就伪装一下，过度跨时代，过度跨时代，跨世代。跨世代哎，然后到1847，他真的想通的就是整个想通跨过去，要过去了。对对对对，要勇敢一点，勇敢一点，要洞挖大一点。答对了，答对了，真的差很多。对呀，洞挖大一点了，就给他挖下去了。因为贝姆那时候想说，就是要拼大声的，他就拼了，拼了，拼了。跟德国当代普鲁士的崛起是一样的心态，拼了，树大就是美。是。好，那。我们要来试什么乐器吗？跟他的木头，就是对对，要。那我们现在是 Ebony， 就是比较硬木的一个试探，来哪位？蔡老师好。哪一个？好 ，Ebony 这一支、哦。Ebony 对。我吹什么一样？哎、欸，可以哦。这个声音就大很多，法国稳重啊，不是德国稳重，法国，所以我们那个强加，把我们的那个自己脑补的东西强加在人家身上，不过这是蛮重的，它的那个整个比重蛮重的。不过我觉得就是拿木头笛子跟我们拿现代笛子真的有个很大的差异性，就在于它比较对那个手舒服，然后那个按键平，不会像我们有点。对，要这样子，对对对对对对。它这个木头，请问一下，因为它看起来显然比原来这个就是厚很多，嗯，那它的内径是一样还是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虽然内径已经比较大了。旧系统到贝姆系统，其实我们刚才提到说它改了内径了。哦，早期的都是这里锥头，这里这里平的，然后这里是、嗯、它是锥的，锥的，这个整个是圆柱的，圆柱，然后这里是锥的，抛物线的。嗯、啊，到贝姆笛，其实贝姆笛的内径全世界都一样，19.0。那我只好奇说，它这一支就是以这两最早远的那两支来讲的话，嗯、因为它这一支可以做因为木头比较硬的关系，可以做比较薄。嗯哼，这个为什么要做这么厚？好 ，OK， 当代你看它的需求，因为这个前手它是在慕尼黑。吹交响乐团的、哦、所以你看它的音量非常的大、哦、而且它应该是第三的长笛手，它还兼吹短笛。那我这样偷看一下，它里面是金属的、啊。对 ，liner， 对啊 ，liner， 所以它就已经把金属藏在里面。藏在里面，对对 对, 對、嗯。那我们可以来试试看，就说一样的 Ebony， 我们换个国家，英国的 Ebony， 英国，想象一下。这个同一个时期吗、嗯？对，同一个时期。对，可是它个性差好多。对，對因为第一个它的 liner 是银的，刚刚是铜的 liner 不一样。哦。哎、啊，第二个如果深究的话，这一把是比较年轻，大概1940到50年代、嗯哎，有差一点点。感觉它真的比较年轻。年轻、嗯，年轻的声音。然后再来，来，我们试一下更年轻的。这一把，对，哎、okay. ，这两把其实是一模模一样样吗？哎，不一样，不一样。哎，这一把它的比较偏 Gradina， 那我们先试 Ebony， 这也是 Ebony，Ebony，Ebony，、哦、哎，同样的木头，同样的木头，来比较一下，和后面重，比重不一样。我自己，哎、欸，你的反应很激烈。为什么越来越强壮的感觉？越来越年轻啊！我被震慑到了。越来越年轻啊！嗯。这是正常的吗？正常的。Oh, OK 我怎么觉得他已经越来越
像金属笛的感觉。哎，因为这一把是1960年代，又比离现在更近一点。不用想，他只比我大几岁而已。有感觉哈，有像你一样年轻啊，对，有感觉到那个声音的发展，嗯，就是越来越接近现代的那一个，没错，我们品味不一样啊，对，品味一直在改变，我们透过这些古董的一个告诉我们，真的是可以学到这个事情，就是风格的慢慢随着年代在改变，嗯，我在想说，如果我们吹同样一首曲子，然后。第一句用这个吹，第二句有第三句，你是不是觉得那个声音是不是安排人格分裂？因为他一直好像在变形转化。安排可以。那我们现在我们所谓的 Grandina 会跟短笛，一般会叫短笛，嗯，号称是 Grandina， 试试看这一把，这把，哎，这把大概1930年代的，哦，那个比较老一点会。短笛的一有哎，才，但我觉得它比较轻巧，对，就是有种没这么短杠，这个感觉那种脆感，对脆感，所以它真的是硬度真的有差别，哎，个性真的是很多哎，所以木头就非常个性，因为基本上我刚刚都是用一样，尽量用一样的状态去一样的实验，对，然后才会知道它的差别，嗯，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号称 Rosewood 的。Rosewood 前两年是哑巴的，这个是多久？前两年是哑巴的，这个是多什么时候？大概什么年代的？1867。哎，他为什么这么？1967，他为什么这么配合 Rosewood 这样昂啊？他是金，它材料铜的哦，它就完全不电镀，不电镀。它这个地方其实很没有亮，没有环。还是他另外做什么？另外做的，他就是木头，它不是金属，这是他原来的本来是金属环掉的，在补哦，被发现了。因为老实讲，金属的收缩跟木头是不一样啊，但是这现代人真的是不像以前这样子。是，我这次好像比较黏，不知道状况怎么样。组合很好、嗯、对，因为Rosewood的感觉会比较有点松松的，对，比较有像砖块的感觉，像砖块的感觉，加上它又是做 one piece， 然后它的吹头的设计跟一般的不一样，它的吹头比例比较长，现在才发现它 one piece， 对，然后它吹头比一般的头还要长，所以它的吹口的像度啊 ，OK。如果说，哎，对，哦，你对准吹口孔，它的有效的长度是比较长的。有效的长度，就这边它这个位置不太一样。不是，吹头的长度，我们吹头只到这里，我们那个吹头事实上到这里，到后面去。它这边比较长了。对对，不要讲，它其实要到里面去的。嗯对啊，但是就是显然这边到这里是比较对对对。可是像音准或是音域。音律不会有问题，它应该是整个都调了嘛，它整个调，整个有调，应该说后面的后面都一样，后面都一样，都一样啊，还是它是因为管子的大小，不然为什么可以做到它的音准为什么？对啊，音准为什么可以做到相同？贝母笛的音准在音孔位置，音孔位置没变，其他是可以变的。哦，它是把吹头加长，因为它这个地方变短了啦，它是插进去了啦，对，这边是比较长，这比较短嘛，对对，这边比较长，这边比较短，它补起来了，对对对，好。是结构有点不一样，但长度整个加起来是一样的。这是我收藏比较年轻的一代，我只收到它。哎，那这个有流行吗？这种 combination， 这种组合有流行，有流行这样子，这是你说1960几年的，也是比你大一点而已。对对，大一点。哎，但这一支真的很喜欢哎。我们等一下还把他的兄弟铝合金的，像棒球棒那一只哦，哎，是同一个公司，同一个 maker， 同一个 maker。他的那个特色是在这里啦。对，同一个 maker 做的，这我们下一集会把它提到。好。那我只想问，就是说，他这是铜的吗？铜的。那为什么其他人他们都不会考虑用铜？
这一件事情。哎，事实上的话，我们看它也是铜的。哦，可是它颜色是因为有电镀啊。没有，它的比例不一样，比例不一样。铜的比例。这我们现在的材质会继续聊这个问题。好，好 ，OK， 那就非常精彩。今天已经很满，都满出去。这个今天虽然只有木头，还是。我们刚 cos 没有事啊，这只吗 ？cos 是这只 ，cos 好好好。可是我也是又怀疑它伪装啊，这边有一个圈圈啊，它是什么？它是那个硬化橡胶，硬化橡胶 ，ebonite， 而且整个是贴合的，不一样，哎，它是只有那个纯电地方是硬化橡胶，对。有它比较硬，真的很亮，而且它会跟我有点就是跟我有点抵抗力。对，哦，所以你会觉得它油度比较高，个性、嗯、有个性，然后加上它这个吹口设计，它的声音点的那个力道会更硬。嗯，对，它真的比较硬。对，嗯，啊，这个现在吹口会加 K 金电的想法是一样。好。OK， 所以我们今天就是这些乐器了。嗯、对，那我觉得很有趣，是因为我们刚刚几乎就是蔡老师在吹嘛，用同样的标准，对，同样的方法来吹，你会听到完全不同的音色这样子，嗯、而且基本上就是从那边过来，就是从比较可能比较松一点的声音，然后越来越结实，越来越亮，越来越多。所以我刚刚那个想法出现，就是如果我们一首曲大家来接龙的话。不晓得大家会现场会不会错乱？对，但是而且个性也是就是比较复古的，就是比较远古的个性，一直到现在偏金属，已经很现代，听起来甚至很像短笛的那个现代短笛的感觉这样子。嗯，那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木头长笛的部分。那请大家期待一下，我们下一次还有不同的材质哦。那就先我们今天到这边了，好，谢谢大家，再见了，拜拜。